迎大家收听今年的神中课《燃亮世界》，来自千人报道士运动的见证集。今日是7月29号，题目是《有所作为》。全心节记录在提摩太后书2章21节，人若自洁，脱离卑贱的事，就必作贵重的器皿，成为圣洁，合乎主用，预备行各样的善事。今日的见证分享是来自菲律宾本校区第46届报道士杰林班堂。当上帝呼召亚伯拉罕离开加勒底的吾尔，前往流奶与蜜之地的迦南的时候，虽然他从来都未去过那一度，但是他仍然毫不犹豫地去了。他去是因为他相信耶和华上帝的旨意，只有上帝才知道什么是对他最有益。我的宣教旅程和亚伯拉罕很相似，只是我对于自己由这个地方迁移到另一个地方，并对当地一无所知，是感到十分害怕的。但是当我到达宣教地，见到那里的人是几咁热情好客的时候，我所能做的就是敬拜和赞美上帝的安排。上帝将我和伙伴分配到6个不同的宣教地区，但是只有一个使命，就是为基督赢得宝贵的生命。正如亚伯拉罕被上帝呼召成为他的仆人，去祝福万国万民，我们亦都有幸被上帝呼召和拣选，在我们的宣教地祝福很多人。我们所到之处举行报道会、医疗宣教、家庭访问、探望病人、设立安息日学分校、推动友谊事工、培训年轻人如何教授安息日学学课、如何去祈祷和报道等等，这些都只是上帝给我们的任务中的其中一个部分。透过这些活动，上帝不单止祝福了人类，亦都祝福了我们。主的工作大有能力，以至于很多人，包括其他教会的宗教领袖，都被圣灵感动，接受耶稣基督为他们的救主。虽然遭到自己教会信徒的迫害，他们仍坚定地以自己新发现并符合圣经的方式，遵从真理、生命和道路，即是耶稣。上帝的恩典和怜悯一共获得了168个宝贵的生命。事实上，一切都不是靠我们的力量，而是靠上帝的灵，祂在人的心中和生命当中动工。我们应该随时准备为上帝服务，因为这项工作将一直持续到耶稣再来。祂将手持锋利的快镰刀归来，收割并聚集忠心的人，这些人将会和他一起经历所有的磨难，并最终取得胜利。今日的神中课就分享到这里，欢迎各位听日继续收听，拜拜。